年关大扫除，民众送来的回收物一袋接一袋，让志工应接不暇。才一次吃两两楼里哦，不到两个礼拜了，一个礼拜又两楼里哦，太多东西了啊！如果你不设啊，他丢去外面哦。上次过年就有买一些新衣，可是后来过了年就没有穿了，又去帮穿。那九九，两个你拿去回收，你看这是很多浪费的东西。志工的感慨还不止这样，如山的回收物里有些掺杂着垃圾，志工也很无奈。这不健康哦，你知道吗？晚点丢，可以穿的也丢，不可以穿的也丢，名牌的也丢，还要给我们意思知道我们这个环保物可以用的你才拿来，不可以用的你就当垃圾。以前来讲，我们都会把衣服没有穿到破是不会丢的，需要还是想要，大家还不清楚咯。其实不是讲我不想买，我想买，我看到那价钱很贵哦，想一下有需要吗？不需要不要买啦，我做到了，我为自己庆幸哦。我希望每个人都可以做到这一点哦。人人用疼惜大地的心，惜福爱物，共同迎接崭新的一年。大爱新闻林慧珠、钟承志，马来西亚报道。